好的，欢迎回来，这里是珠海德玛世界杯的现场。那么已经进入到了 BO3 的第二局了，这一场确实 Snake 已经不能再输了。对于他们来说，之前在每年年终的德玛世界杯，去年年终德玛世界杯对于他们来说有一段不好的回忆，但今年年初的那个德玛世界杯他们是有战胜过 IG 这样的队伍，所以是挺进到了后面。我们认为就蛇队这支队伍其实挺奇怪的，他有时候上限很高，但有时候也会犯一些很低级的失误，这其实就是对这支队伍有魅力的地方。就是我记得 S8 的时候，这时候春季赛刚开始的时候，那时候 Snake 也是一路高歌猛进，直接在西部霸占了头名啊，而且霸占了很长很长的时间，但是后来状态上也是有一定的起伏，所以我是也是觉得夏季赛对于 Snake 来讲也是一个新的考验。这一支粉丝很多，其实他很吸粉这支队伍，所以也是想看看今年这个德杯要开始他们的夏季赛的征程，这一段过程当中他们要表现得如何了。对，对于他们来说现在能改的东西还有很多，如果能在德杯解决就不会拖到夏季赛，那么夏季赛就会可以把自己状态调整好来取得更好的成绩。而且今天其实对于选手来讲啊，他们的体力的消耗也是很重要的一点。其实他们的话已经接近要作战接近六七个小时的一个情况了，就是在现场在等待，所以我觉得他们的话体力也是一个考验。对于 Snake 来说这个时候一定要调整好心态。而 SC 这里进行了一个这边看看是应该是 SC 有一个人员上的调整了。不知道 SC 这边的人员有没有什么调整啊？不过还是想还是说回比赛上面来说吧，上一把当中 SC 最主要赢下来的一点还是在于大嘴这个点的一个装备的成型，因为他装备的成型很靠前，并且蝎子他的更多的关注程度全都是放到了下路上面的。那么反观这边的 Snake 来说的话，如果说现在想要 Snake 去打开这场比赛的局面，首先是要让他们这边的 Sophon 去能够在野区当中压制一下这边的 Fishbowl， 其次还是就要做到一点，就是上单位置上要拿到绝对的优势。上一把前期确实是拿到了优势，但是优势还不够多。 Snake 这里他其实一般都是帮上半区，但是上半区来说我认为就很多时候春山哥能够通过个人的优势以及配合中野来给自己打开很多的局面，这样来说的话帮圣丹是一个比较难的角色。 SC 这边也是有一个人员上的调整啊，这边的话也是二位换下了这边的Hard Girl， 感觉的话要看看这样的一个新的你说为什么要进行一个 AD 位上的轮换，他上一把 AD 其实打得还不错，拿来 MVP 啊，这可是。对啊，可能要雪藏一下咯，可能不是雪藏，就他可能会换一种体系，可能上一把是保着下路来打，这一把的话想要在上路硬碰硬，那下路可能需要一个会抗压以及会进行一个反干可以是比较好的 AD。 所以说上路这边的话要看看九九七这边能不能顶住压力，上一把军训结束了，现在就得开学了，要开始展现自己真正的技术了。确实这一把将是一场硬仗啊，感觉今天是作为一个周四嘛，其实包括的话现场也是来了不少的观众，也是在为自己的队伍加油鼓劲，那么也是希望在后三天的比赛当中大家能够来到现场为喜欢的战队加油助威。这边是搬掉了南向号拉夫，另一边 Snake 是搬掉了卡莎，这边果然是蓝色方的 SC， 红色方的 Snake。 那么这边卡莎再次被搬掉的话，那么这边的话也是有一个小小的这个画面上的一个小失误啊，但是我觉得他后面要不要搬掉 EZ，因为我觉得 EZ 的话作为这样的一个 AD 位置上有一个轮换的话，他的不管是什么样的 AD 他在 EZ 的一个使用上是一定有自己的心得的。这边是搬了蝎子，看一下另一边 SC 的搬人， SC 的最后一搬还要不要去限制一下这边的打野位，青钢影还是吸血鬼，吸血鬼是再次被搬。那现在有 EC 还有路，同时在外面打野不多了，在外面好用的打野其实就只有只有巨魔浩拉夫之类的，但是螳螂也可以上场。对，而且螳螂的话节奏上也更符合 Snake 一些， Sophon 还是比较喜欢用这种是吧，包括他原来开创的升级 R 技能再出木刃也是他发明的。他在赛场上率先使用，然后也是受到很多人的效仿。没错，这边是搬掉了刀妹，有 EZ 有侠洛，那么就要看自己怎么选了。如果我觉得 SC 来说的话选择 EZ 会更好一些，起码能够保一手下路比较稳定。是的，最起码都这样的话自己下路既然已经要转变一个打法风格了，那么更多的还是要把关注度放到自己的上路，还是要选青钢影。卡米尔上一把在这个位置 Snake 也是选了青钢影，
但上一把我们看到，如果作为一个打野位来说，他进场还是太脆了。嗯，这里看一下 Snake 的选择。Snake 的话，这边呢，要不然先拿霞洛吗？或者要拿 EZ 加布隆的这样一个体系？其实我觉得 EZ 可以，主要是在 EZ 这个点上面下路是很难崩的，一般 EZ 线上是很难崩线。是的 ，EZ 加卡尔玛。但是这个卡尔玛还有可能中单的一个可能，还在摇。是的，那么这边反手再拿的话，霞洛还在外面，还是要长枪一再赵信上场。乌迪尔 ，UD 最近还是蛮流行的。UD 确实是在 rank 当中的表现很不错，但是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腿太短了。嗯，还是要巨魔。特别是你选择像 EZ 这样的一个英雄的话，你选择乌迪尔的话，会很容易被风筝。Sovn 的英雄其实。英雄池其实蛮深 的，但是他现在不好选扎克这样的英雄，因为他如果选扎克也就会被反得很厉害。那么这边要是先行抢一手塔姆，主要还是怕自己选了青钢影，对面选塔姆加 EZ 下路就完全对下路没有想法了。是的，但是如果塔姆对 EZ 塔姆配合 EZ 的话，其实如果要这边 SC 拿到了一个推线的阵容也很难受，但是还是要这边先拿下来。那么这边 SC 的话，一会儿如果在维鲁斯不被办掉的情况下，维鲁斯和女警都是可以考虑的。酒桶稻草人，其实我倒是觉得豹女在这个版本当中伴随着 AP 的打野的一个小的提升，其实有一定不错的效果。虽然说是改了这种合成公式，它是变成了那种没有加移速，但是它是有加这种减 CD 的。是的，所以也是对于豹女来讲的话，炮可能力会更好一些，但是还是选择了赵信。嗯，选赵信的话，中野方面 Snake 还挺强势的，就要看 SA 选什么中单了。那么这边搬的话，我觉得维鲁斯，然后或者像是进女警这三个的话，其实都可以选择两个去搬，看看对EZ 来讲的话，其实搬掉女警和维鲁斯是不错的选择，因为进的话，其实相对来说的话还好。上单现在处于一片迷茫的状态，下一手应该是要拿一个辅助或者中单，最后给圣香哥拿康头位。那如果这边的话，要不要搬掉布隆？我觉得 SC 的话还是想要把这个卡尔玛是放在中路的，但是这边的话也是搬掉了瑞兹。上一场的话，这边圣枪哥的瑞兹上路的表现也是确实给了 SC 不小的压力。嗯，这边索下果然搬掉了维鲁斯，搬了维鲁斯和女警。那么回身最后再一搬的话，最后还有没有这边的蝈蝈喜欢的英雄岩雀可不可以搬掉？岩雀确实也是可以针对的一个点。是的，因为蝈蝈这块的话也是能凭借着他们的中野两个路的一个配合，但是还是搬掉了伊泽瑞尔。那么 Snake 来讲的话，布隆是个不错的选择，搬掉了牛头这边 Snake 的选择现在应该是要亮卡尔玛的位置，就卡尔玛究竟是中单还是去辅助，感觉现在的话就是要去拿一个布隆，再加上这样的一个 EZ， 要选择慎先拿上路，先拿上单。那他最后还是想再摇，他要把摇到最后。金克斯，难道这个换人的话要带来这样的一个强力的保一吗？虽然上一把也算是这种 AD 比较吃资源然后需要保护的，但是这一把的金克斯是比较有收割能力，但是感觉金克斯的话面对这样的一个阵容，他在面对卡尔玛的 RE 的情况下压力会很大，因为这样会跑不起来，但是还是选择了下来。嗯，R1 可以防收割，这样再选一个中路的蛇女。现在 SC 有个问题，就是他们这个阵容太拖后期了。没错，感觉其实现在所有的 AD 都被削弱了一个版本之后，在 8.8 的情况下，金克斯就已经可以登上赛场，自己当有一个三件套的一个情况下，会为团队提供更多的帮助。这边的话，蛇女再次选择下来，也是秋天的一个非常自信的英雄。那么这样的话 ，Snake 这边要摇一手了，中单的佐伊再次登场。中单佐伊，上单的慎，以及辅助的卡尔玛。但是今天我也有看过佐伊和这个蛇女的一个较量，蛇女确实是如果被佐伊在线上拿到了很大的优势的话，佐伊在野区以及在推线的主动权上来说，会给蛇女的发育造成很大的问题。哎，那次好像就是拿的这个中野，就是，而且好像也是 SC 打 EDG。就是这种也是在上面去开嘛，来中路打一个技能，没错，打一个技能之后，这边蛇女就非常危险了。所以说这样的话，要再次考验一下两边的中野两个位置上的一个表现了。特别是，而且我这一场的话，觉得 SC 选择了金克斯，一定，而且他们是换人，把之前的 MVP
给拿下去，换上了这一个选手的金克斯。那么我觉得阿瑞这一把一定要表现出自己的强劲了，压在他身上的担子非常的大，因为上一把大嘴发挥非常好，而这一把的话是选择把他换下去，换了这名选手上来。是的，也是觉得应该是非常的有自信啊。嗯，双方阵容也选定就绪，对于双方的选手来说体力也是一个问题。是的，一直打到现在究竟还有多少体力剩余也是有一定考验。那么现在的话，其实我自己如果说想看到两边的一个阵容上来讲的话，如果单独分析两边下路，因为金克斯之所以在现在的比赛当中很难去上场，因为是他在面对像 EZ 像是面对这些英雄的时候，他在线上压力会非常非常大。其次是金克斯是没有办法像现在迎合版本去带一个 TP 的效果的，所以这样的一个情况也会让金克斯的发育周期会更难，容错率会更低。如果金克斯要带 TP 的话，那他在线上生存能力就太差了，对于他来说这种治疗或者说是进化都是非常有必要的。镜头给到现场，感觉这一次在现场的气氛是非常不错，两边的阵容也是再次确定下来。那么感觉现在来说的话， Snake 这边的整体的阵容，看看他们能不能效仿出之前 EDG 来赢下 SC 的那样的一个表现，就是我要在中路给予你蛇女非常大的压力，然后其次就是要看看 EZ 这边的 Light 能不能在下路的话压制金克斯更好的一个发育。如果让金克斯再顺利的拿下自己的三件套再去参团的一个情况下，对于 Snake 来讲也是非常头痛的，特别是像面对佐伊这样的一个英雄，佐伊看似守长，但其实的话如果金克斯开启自己的 Q 技能的这边的交响曲的话，很有可能凭借自己超远的守长的优势来收下人头。嗯，而且金克斯这个英雄很多这种耗蓝的能够进行收割的英雄后面都会受到气定神闲的一个影响，像卡萨丁包括像金克斯这样的，他其实不怎么吃大招，他就比较吃自己的这种气定神闲的回蓝，但就是由于这种回蓝的改动可能让金克斯这个英雄在现在登场率没有那么高，但如果一波能够打出收割，然后点现在这种版本气定神闲的话依然是有机会的。但是现在更多的一般都是选择要点那个，一般都是选择点过量治疗的。而且这一次的话，上路两边的九九七和这边的圣枪哥，他们两个人的话也是相当于这一次圣枪哥是换了一种打法，选择了肾，而相对于这边的九九七是选择了一个进攻能力非常强的卡米尔。那么两个人在上路之间的博弈也将成为本场比赛的关键。嗯，阵容所下，在中路方面也是这样一个老对决啊，不知道看 SC 的中单能不能把压力给顶住。我觉得秋天在选择了蛇女的话也是想要表现出来自己的一个态度，就是说我要在哪儿跌倒的在哪儿爬起来。嗯，感觉两边的话，如果说对于这边的 SC 来说，他们还是更多的希望比赛越往后越好，而对于这边 Snake 来讲，中期的大龙团的那种小规模的团战，包括肾再加上这边赵信的一个入场，两个人的话确实也能给予这边 SC 后排不小的压力。但是好在这边有一个巨魔在 counter 肾这一个角度上来说，大招对于肾的一个削弱还是非常不错的。总体来说，因为选出这样一个阵容，肾是作为上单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一般都是打中或下，在这种情况下来说 Snake 看能不能够打出自己想要的那种体系。因为 Snake 我们都知道他在 LPL 的时候更多的是打上半区，而这种忽然转化到下半区不知道能不能够适应这种节奏。这画面也是给到了两边的话也是进行了应该是有个小小的一个正常的一个暂停，要去调试一下键位和一些基本的操作。嗯，这个也是无伤大雅，但是感觉 SC 的话今天打的其实状态还是不错的，不管是在第一场面对强劲的敌人 EDG， 他确实也是看到了这样的一个传统豪门的队伍他们的一个压制力和统治力，但是 SC 也是打得非常不错。嗯， SC 在那一场由于前面 Haro 的节奏实在太好，所以导致打到中期的时候中野全裂了，然后一直就带着上路和下路，就除了上路之外其实他每一个点几乎都受到了很强的针对。没错，这边的话也想看看新换上来的 AD 这边的 R 能不能去表现出来自己的强势能力。嗯，
你感觉金克斯这一把收割的起来了？我倒是感觉其实有一点小小的问题，有点难，因为卡尔玛这个英雄就挺克金克斯这种想要追上去一个一个 A 的。就是我是这么想的，如果说卡尔玛的话，不管是他的 RE 以及这边肾他的剑阵，还有加上这边的赵信的大招，都会给予你金克斯收割的速度，会让你更加的迟缓的。这边进入比赛，蓝色方 SC， 红色方 Snake。现在 Snake 在德杯上还一场未胜啊，这场对于他们来说非常关键。所以我觉得话，他们应该是要去表现出来自己的这种气势了，也要尽可能的去帮助自己的队伍去取得更多的信心。其实有时候我们老觉得说德杯的时候，大家的话确实都很努力，就是因为在于他马上就要到达一个夏季赛，大家都需要靠着这样的比赛去调节自己的气势和状态。我们看这边金克斯果然是带的治疗，是的，因为如果你带 TP 其实没有什么太大作用。 TP 的话，而且这边金克斯也是看来就是一条恒心准备拖到最后三件套的一个成型，直接选择了多兰顿的一个出门。这样可能是让 Snake 在前期把优势以及自己的野区打开的一个。是的。那么这边的话，一个召唤师技能所决定的是什么？是决定的当金克斯去下路收线的时候，他收完线可能两边同时回城， EZ 赶到线上，他可以先推线，推完线之后就可以做野区视野，野区视野一做完，这边就会就金克斯在线上就很难受。这边骚分的话，可能大家觉得他在这儿疯狂的鬼畜左右摇摆，其实他是最害怕的是对方的视野的一个放在红 buff， 会到抓到你赵信的一个前期的节奏。如果抓到了赵信节奏的话，这边的鱼丸会很好的在野区给予赵信的压力，因为毕竟在前期的话，在野区的对阵当中，这边的巨魔面对这边的赵信是有一定的优势的。中路双方互推，正常的换血，尽量要压制对方的一个血量。这边的蛇女的话也是直接选择了出了这边的一个腐败药水。没有什么比控河蟹更重要的了，在这个版本当中，两边的话也是互相之间进行了一个河蟹的一个交换。那么看看这边的骚分是要选择直接的 gank 吗？这一波如果要杀肯定要先杀塔姆的，因为这边没有迟迟。等一下，这边是一级。是的，没有迟迟的塔姆的话，也是只能让金克斯交出了闪现。二三四，再来一次，往前走一步都有可能遇到危险。咱们这边的话，金克斯也是嗅到了这样的一个气息，没有再把兵线进行牵压。曹芬这边的话也是想要来反红，这边是单开抓下的。是的，但是这边的话，果然现在反什么都不如反一组石头人重要，感觉现在打一组石头人快比杀半个人都重要了。这种野区的资源交换，如果交换亏了，前期本来就是这么多野怪刷，两分半一组，而且再加上经验的改动，哎，又来了。骚粉现在只吃了一个红 buff 和一个河蟹，那我也要把他这边的金克斯找到麻烦呀。这边也是再次来，这一幕好像有些见过呀。一个伤害足不足够？这边是没有点燃的。哎，你不觉得卡尔玛配 EZ 再加赵信这一波抓下，让你看到有些冠军的味道吗？哇，这边再来，再收掉，这边是直接收到一个双上塔。对，这一波其实倒是没有想到，因为对面有治疗的情况下 ，Snake 是没有点燃的，还是硬杀了。那么这样的话也是阻挠了这边金克斯前期的一个发育，其实这就是金克斯这样一个英雄的一个问题。如果他在频繁的受到对方打野针对的一个情况下，会让自己的日子变得非常难过，甚至说你根本就没有办法拖到一个装备成型，因为你永远比对面的 AD 装备差了一些。而且这两个人头全都给到了 EZ。 对啊， EZ 这里回家补到一个女神泪，金克斯回家出了一个萃取，哎，要舔吗？但是这边也是没有召唤师技能了，一舔没有舔到，点了一个水上行走，骚粉脚底抹油直接溜。是的，回身再看一下你的位置，占卜花朵警告。这边的话左翼也是在侧面，而且 W 上是有一个引燃的，直接回了。但是现在骚分的等级是个问题啊，他现在的话基本上没有怎么刷野，只刷了三组野怪，两组野怪加一个河道蟹，出来之后应该是选择要去把下面去清完的。是的，这边的蓝的话和这边三狼再加这边的蛤蟆拿完之后，应该等级上是有一定的补充的。我觉得最丧心病狂的打法，其实他可以先去把 F6 刷了，然后再
把下面去刷干净再来一波下路。是的，这里再控了河蟹，第二个河道蟹也是被巨魔控下来，玉丸选择回城。是的，这边的骚风果然是先从三狼起手啊，因为他还是很需要后面的蓝给予他后续的刷野的路线的。这一把秋天在中路的做的还是比较不错的，因为这一次招新的话也是更多的把关注度放到了下路，那么中路这边蛇女的发育会变得更加的优秀。这边偷偷摸摸摸过来闪现过来打一套，你就把你闪现给我交了。交完闪现进化还是没法交的，因为刚才郭郭是在清线，这么大一波这么大波兵是必须得吃的，所以并没有上来给一。双方的中单都是已经到达了六级，蛇女这边的话手上好在还是有握着净化，那么后续的话还是在面对郭郭的水面气泡的话还是压力小一些的。上单方面盛翔哥是没有回过的，而这里应该是借助一个时间差回了城，可以感觉其实这就是骚分他的一个打法的一个很明显，就是很激进，就是在于我前期既然没帮你左翼做了太多事情，好，那我用我的闪现换出来你的优势。现在身上捡了一个闪现，郭郭待会儿如果处理好一点是有机会单杀的。没错，两个闪现握在手的话，配合的超远距离的一个 Q 技能也是很疼的。但是这边没有剑阵的这个位置有点难走，看看谁有没有兄弟帮一下。这个位置是拉了一下塔的仇恨。青钢也是成功把塔的仇恨拉掉，凭借着这边的海克斯最后通牒，把这边防御塔的仇恨是给到了这边的鱼丸，也是两个人之间默契配合，而且上路的塔量塔的血量应该是被消耗很惨，骚分这时候只有五级，如果来了的话会是很危险，他感觉在吃这个经验，然后想要等盛翔哥到六，等盛翔哥大招下来。是的，这边大招直接给慈悲渡魂路，这个位置还有没有被红 buff 烫死了？烫死了，这边的话应该也是走不掉。但是蛇女的话赶来了，这个大招放得非常及时，后续的话还能不能跑？还差一点血，能不能 A 出来？但是没有闪现，应该没有办法。迪亚马特也差了那一寸呀。郭刚才这个位置没有支援到啊，如果支援到，这三个都是可以杀的。是的，如果上天给我一个机会，我希望我的迪亚马特能多十码。仅仅十码，真的可能就只有这十码。这边也是捅过来，等着兄弟最后的复活，大招落下，直接红。哦，这是惩戒烫死。是的，惩戒烫死的。然后这边的话，但是蛇女的大放的非常的完美啊，迎面过来的大招直接把两个人石化在了原地。这边你可以看，我着急啊，我就想 A 出来，我 A 不出来，我最后死之前我提亚马特一下，十码的距离。这样来说，刚才这一波上路虽然打输了，但 Snake 是成功拿到了下路的医学塔，借助下路 EZ 开始打野帮忙拿了两个人头。没错，现在的话青钢影或许在线上有一定的主导权了，可能推线上来说有这边的提亚马特的肾确实会做得更好，但是如果说现在按一对一的能量来说，特别是这边非常的暴力的出了一个耀光的卡米尔，那么现在的话他的作战能力单挑上是极强的。这边的神也是嗅到了对方打野的一个动向，这回就是要强拆你的上路塔，那么神的话应该也是知道招新的支援应该是赶不到了，那上路塔就一丝血量，神也是不打算守，没，应该是也让这边的997顺利的吃下，单吃一个塔，虽然不是医学塔，但是能够单吃到的话，在后面带线上还是有比较大的优势。赵信现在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在于前期太想去做事，导致自己经验上确实有一些不足了。刚才的话如果是一个六级的赵信和五级的赵信比是绝对不一样的，他那个时候如果能够上去用大招甩一下啊，对，而甚至还能把人甩回到塔里，找个机会现在开始控制风龙。下路的话虽然静思这边也是压了接近30刀，下路的一塔也是被拆掉，但是静思的话也能拖住时间尽可能的去发育了。这边巨魔卡米尔三个人伺机而动，但是上半区没有视野，而且上单不见，这边郭贵儿非常警觉往下半区靠，这个时候的话就尽量不要让卡米尔有那种一技能再加大招的技能。没错，也是尽量的和防御塔肩并肩，不让这边有太多的机会。
这里中单方面是选择出了一个遗失的章节，应该是要选择佐伊，最开始有出女神类的，后来发现并没有什么太大的作用，后来都改出直接出卢登的回声了。中路再继续推线 AD 回家之后，我们看这里 LED 是掏出了一个布甲鞋，如果是双女神类的话，确实布甲鞋还挺好的，因为耀光无论出哪一项，无论是出冰拳还是出三项，都有20%减 CP， 对，还不如出这样的一个附在带其他属性的鞋，会帮助自己有更好的效果。而且现在我也有见过出冰拳然后再加攻速鞋的，也是尽可能的加快自己推塔的，因为双眼泪，然后就第二个就是大天使，再加上这个耀光的那件装备，应该是满 CD 的，而且再加上一个兄弟动机是有一个45的 CD 的加成的。金克斯这边也是叫来了鱼丸，尽可能的要加快自己推塔的节奏。其实金克斯的话，如果把推塔的节奏带起来，才是最属于他的节奏。收割其实是副业，推塔才是重要的。嗯，现在上路推的还是比较慢的 ，EZ 推塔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快。这边蓝左帮忙拿一个蓝 buff。那么现在在这种换线的情况下，让圣枪哥的发育也出现了很大的问题。哇，哎，这边被打断了，出现一波失误啊！在这个位置，一个一技能过来，大队战术横扫，再给了一个大招，但是肾有大招要溜溜球了。这一波的话好像走不掉，因为肾的嘲讽已经跟在了身上。那这样一来，那个有点亏啊！虽然拿一个人头，但是峡谷先锋被打断了。哎，你打你的架，我拆我的塔，我一个金克斯下路拆你两座塔，非常的爽。金克斯吃两座塔，现在 Snake 在刚才这一波的抉择 ，Sovin 是做的有点不太理智，在对面的脸上放了一个峡谷先锋，着急了，而且应该当时也没有到时间的感觉。嗯，有点想留，但顶多就打一个闪现出来，这样也不继续深追。巨魔继续回到中路。现在金克斯的话有了这两座塔的话，回家直接补出了自己的狂热，那么这样的话自己在有了飓风的情况下推线上来讲就是EZ无法承受的了。上路继续带，现在让金克斯处于一个带线带比较安全的那一波线，哪波线只要推过了河道，金克斯再去收。哎，这个跳绳也太鬼畜了吧！蹦跶蹦跶，过来收波线，多可爱啊！中路继续收，因为推掉了中塔之后，所以现在左翼是有一个推线权，先推的情况下是能够推了线去游走的。没错。再慢慢收，打一下后排兵帮忙清一下。直接开车过来，绕后，这个位置绕了一下，赖特在侧面 ，W 没有中到，但是这边巨魔柱子减速到这边的 EZ， 让他没有太多逃脱的机会，交出闪现，但是巨魔好像要被卖了，而且左翼已经赶到这一波拉满的 Q 技能，直接收掉了人头。与此同时，塔姆往后撤，这边是一个腹地，劝退了 Snake 众人，但是下路的话，现在的肾的发育是个非常大的问题啊。感觉有点难以阻挡对面的带线了，感觉刚才，哎，先看一下这一波回放啊，这一波也是直接带人绕后，绕得太后了，所以导致没有抓到 EZ， 在这个位置 EZ 就直接闪现调距离，在侧面在下路这个对线上来说的话，青钢影也是打断了肾的一个 TP， 但是奈何这边的位置确实 Snake 更胜一筹。这再继续推，上路的塔已经推掉，线逼到二塔，金克斯来收这波比较肥的线。虽然一直是说着保护金克斯这个阵容，但现在金克斯的发育其实并不是特别好，都只能吃这种比较差的线，而且在这种情况下，他零杠二还缺等级，补刀还被落了这么久，而且补刀也是落后了很多，所以现在的话还是要发育吧。但是，哎，这边打一套，但是好像有些伤害顶不住啊！闪现躲开了这边的超球机死神飞弹，这边吞一口直接走，交了闪现，双方互换一波技能。这把 SC 现在能够让。确实也非常难受啊，
中路也继续推，还是做了一个线眼，来看一下对面的动向。卡米尔的带线这波回家应该是有一个三项了，没错，应该差不多，应该是可以做出三项来了。同时 EZ 应该也差不了太多了，但是你可以看到现在肾的话在接近十分钟当中，经济的差距也是被拉得越来越大，现在上路一个对位就拉开了1300的经济劣势。这种对位肾可以去支援，但是其他队友很难支援到肾，这样肾的这个雪球可能会被越滚越大。所以说现在在单路上来说的话，卡米尔是尽可能的一直找肾，而肾一直更可能是躲着卡米尔。再来控一条风龙，但是两条风龙在手的话，对于 Snake 来讲，转线将会成为他们很大的优势。S C 有个问题点是在于，他们开团其实比较看卡米尔，就看这个巨魔柱子，然后再看中单腹地，更多要强开就要看卡米尔，但卡米尔更多是带线。是的，这种情况下就要看 Snake 正面给的压力够不够了。现在金克斯的话就是推完塔我就走，一点机会都不让你有。确实就是我推了塔，我推了线，我推一下你的塔，只要你消失的一瞬间，我马上就会撤退。因为现在金克斯的发育不能再死了，如果再死的话，或许就真的没有希望了。嗯，这里让圣枪哥继续来带。金克斯这一波回家的话，看看能不能摸出自己的飓风。如果能摸出飓风的话，现在推线上来讲会让自己的发育更快一些。但是这边 EZ 的发育实在是太好了呀，16分钟就把自己的魔切叠了出来了，而且离自己三项也不远，应该这一次回家就有可能能摸出三项了，而且自己身上还有一个 TP， 如果这一波的话，看看 Snake 要不要抓住这边 EZ 的一个装备成型期来打一次漂亮的团战。 Let 这里应该还是要选择出双眼泪那一套，后面是补了两个水晶，要出大天使，没错，刚才应该是差钱，所以没有出完装备，金克斯就回城了。其实感觉他刚才可以把自己的多兰剑卖掉，那样的话，应该你像350加上卖的那150多块钱，500多更正好够。可能还是想把这个保留在身上，而且现在装备已经够好了，不需要再苛求那一点。是的，但是觉得那样的话，或许会让自己的装备成型更快一些。这边也是一个大招拉过来，然后抢这边的 F6， 没错。F6 虽然没抢着，但是消耗掉了金克斯不少的血量。金克斯的话现在装备还是不太给力啊，还差呀、啊、我觉得都要等25分钟26分钟这个时间点了，如果说正常的话金克斯三件套应该24分钟，那么现在的话可能要再给他加2分钟的筹码。嗯，这2分钟回家已经做出了飓风，但是自己装备卖一件十字镐补出来还行吧，凑合着能看。是的，但是上路这边997和圣枪哥两个人的对位上来说的话，还是这边的卡米尔有更多的主动权。我们看经济其实差不多，没错，没有什么太多的优势劣势，两边就是平等的，但是这边 POK 能力非常强力。主要的点是在于正面方面 SC 是没有那么好的去开的机会，没错，更多的都是在野区被动防守以及在中路守线。卡米尔这波出来身上补了一个红水晶，然后这个二塔应该是 Snake 这边要志在必得的了，那二塔拿下，中路继续守线，这里是给了一个21，卡尔玛溜了，再拉大招，就是要靠大招清线吧，自己的减 CD 其实是很快的，包括配合 Q 技能的减 CD 的效果也是非常的不错，感觉现在有了这个双水滴的这样的一个模式下 ，EZ 丝毫不吝啬自己的蓝量了。对，而且由于双水滴，就这两件装备，水滴的装备都是根据蓝量来决定自己的攻击力和法强的，这样两个一叠起来，会加的东西非常多。是的，有些 EZ 甚至还会为了追求极致的蓝量，会要点法力游戏弹。是的，那样也会再提供一个250的法力点。但有些就是属于那种追求极致大招，为了刮更多大招来守线，所以会选择点攻击技能帽。原来我见过有一个是路人的一个 EZ， 你知道他出了双水滴，然后出了一个冰拳，然后他再出一个冰心，就是真的非常的残暴，你知道吗？护甲非常高，中单的刺客打他就没有任何效果。而且这种出法还可以出一个布甲鞋，是因为他的减 CD 是满的，他不需要出减 CD 鞋。当然一般来说这种出法攻击速度比较慢，是的，所以可能攻速鞋也可以。
在中路这里继续让金克斯守线，守得住对面推过来这一波。这边大招再次刮到，一上来消耗一下这边塔姆的血量，再把蓝 buff 给拿了。是的，这边小粉好像有点危险，这个位置是有闪现的，但是好像要被睡到。这边的巨魔的话能不能挺得住啊？金克斯这交出闪现往后走，与此同时小粉这个位置还阵型有一些不好，这里最后一下是给蝈蝈点燃给烫死。金克斯这边开启了自己的鱼骨头，但是也奈何这边确实太肉，自己也没有装备的成型了，再次被这边的嘲讽到。 那么 Snake 这边要拿大龙了，在能点爆炸果实的最后一个瞬间是一了过去嘲讽到。没错，这波站位的话确实 Snake 更好一点。这样大龙一拿， Snake 可以通过自己的带线，这样上单本来 SC 优势的那条青钢影线现在打不出来了，今天要一直被压了回来。这边的青钢影也是抓紧时间啊，尽可能的要把这边损失做到最低。再看一下这一波回放，主要还是在于这个超远的睡眠气泡是睡到了这边的一个巨魔，巨魔作为当时的最好的一个前排，也是直接被消耗掉了非常多的血量，这里也是直接被引燃烫死了。闪现再次躲开，兄弟们不能卖金克斯，说好保我呀，要点的那一瞬间嘲讽到。是的，这边再拿一条火龙，两条风龙一条火龙。是的，转线和伤害都有，现在还是火风风火火。现在看对于这边 Snake 来说的话，就要看看这条大龙能为他们推多少座塔了。因为其实 Snake 这边之前我们最没有说的一个问题，就是在于他们的推塔的能力或许没有那么强。对，这边来说的话他的手都不算特别长，但推塔之间左一能给的压力其实还挺大的。是的，这边的话看看，你看一看，现在就是我有大龙 buff， 我确实是，但我对于塔的输出只有炮车，而且现在炮车的话也是在被这边的震荡电磁波消耗掉了不少的血量，并且 SC 这边守线能力还行，不过二塔应该还是要放的，没必要在二塔这里交掉太多人头，尽可能的去要去拖延一下时间。但是因为中路的塔这边的兵线也是兵临城下，所以看看这样的话要放掉了二塔守高地了。二塔高破，中路开始也是已经带掉了二塔的。没错，打着挂是再一刮，刮了一个寂寞，直接打一套，差点把金克斯给打死了。哎，金克斯最后也是，塔姆这边也是心里非常的忌惮，怕这边的金克斯死了的话很尴尬，所以也是临死之前吃了一口。他血量是抬不上来的，因为刚才没有治疗，而且塔姆也没有治疗，也没有鸟盾。下一件要做的是骑士之士。金克斯的话有双，这边的两件半，接近一个小半件。暴击的话确实是够，现在攻速的话还是差一些。现在 Q 技能的话打人还是有一些伤害的。这边逼着赵信只能交出大招，但是慎的话这边要进场，而且这边鱼丸的血量非常的低。这样一来是下路高破，同时中路兵线也是过来了。没错，一个是可能地方没有打到，闪现过来，闪现技能再给一个 W， 这边回头 Light 是躲掉了对面的石化，但是 Max 闪现上去一个 Q 技能收下人头，同时卡面二也是被收掉。这样一来的话，带着中路兵线应该是可以试着结束一波，应该是要一波了。因为下路的兵线也是过来，但是好像没有超级兵，很难去进行一个一波，毕竟自己黑塔的能力还是有限的。但是如果这边要再睡到的话，会又有机会了。保一下，保一下自己的塔啊，保一下自己的炮车。小兵也是被清完，没错，还是炮车没有保住。这边中路有一波满满当当的线推了进来，这一波的话就是想要尝试一波。上路中路两个人的复活时间还有15秒，这里要继续推，再推一路，点燃一个 Q 技能来你过来打一套，直接把这边的再次收掉。那我们恭喜 Snake 扳回一城，看究竟是这边 SC 能够捍卫 LDL 的荣誉，还是这边 Snake 能够效仿 Bilibili Gaming 让您这样。这一把的话怎么说呢，就是感觉金克斯这个点吧，骚粪这一把的选择非常的正确。我前三级什么也不想，我爷也不刷了，我视野也不要了，我就是要限制你的发育。我想起了是那一次，就是你开始说的冠军下路，那一次打的
就是打电狼那一次，对，就是直接来下的。因为当时特别特别的像，先是这边的卡尔玛给一个 RQ， 把两个人血量打得很低，赵信这边先是捅过来，再加 W 技能配合着 EZ 收掉了两个人。也是恭喜那个扳回一城，在这一把来说，对面换了人，自己没有换人，反而是自己调整好状态赢下比赛。这一把的话也是再次恭喜 Snake， 可以看到他们的韧性还是非常十足。虽然上路圣枪哥在对线的过程当中是有一些小小的劣势，但是后期的话还是凭借自己大招的一个释放，配合着骚分这边两个人的一个集体进场，帮助队伍扳平了比分。中单方面打出了伤害最高左一，然后其次是 EZ， 确实在 EZ 和左一这种组合面前，伤害是非就他们的刷伤害能力非常高的，没错，就是不断的 poke 嘛。而且相对来说的话，这一把卡尔玛的一个选择在辅助位置上也是尽可能的限制了金克斯的一个表现。24分钟，整场来说几乎没有给到太多的机会，那个步步为营赢下比赛。两边的话，包括在刷龙的一个情况下，两条风龙对于 Snake 的一个加成，也可以看到在后期的时候，五个人不断的在高地之间相互之间的换位的一个推进，也是帮助队伍顺势的推下了两路高地。虽然说确实推塔能力不够强，但是只要 poke 能力够强就可以了。对，对面守塔的能力就会削弱。而且包括不管是左一还是 EZ 嘛，你强是你强是吧？我俩人守长就是消耗你。嗯，这边卡尔玛也打出了不俗的输出，没错，比胜还高。但是现在这个他要近身肉搏，这肯定要吃青钢你亏，所以更多的都是双方你推一波我推一波，也不进行什么肉搏之类的。那你觉得下一把两边的话要会有？哎，先看这边的 MVP 给到了骚粉，骚粉8.0的 KDA， 116刀，73的参团率，18的经济占比，20的伤害占比和102%的伤害转换率。我突然觉得这两个人的侧颜看起来好像有那么点神似，目光都非常的犀利且严肃。这一把的话，骚粉也确实是帮助队伍赢下了比赛。他的赵信的话，特别是就是那一波下路的 gank， 真的是牺牲小我为大家，真的是下路直接把对面哄得太难受了。这一场打完之后，双方扳成1-1，马上进入的是决胜局。那看究竟是 LPL 的队伍能够把自己的这种魔咒打破，还是说这边的 LPL 队伍能够继续延续自己之前败者组上面那场的让一追二？我觉得这是接下来这场比较有看点的地方。而且蛇队确实也是在德杯容易出事，但现在把自己的状态调整好之后，我相信他还是能够给我们献上一场精彩的比赛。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场的精彩回放。